我是老板的贴身秘书，贴身到林志玲。我要上厕所。可是我最近越来越搞不懂他。他开始捡瓶子，学习插花，还总是傻笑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我发现了他的秘密，还有他傻笑的原因。谁看谁不迷糊啊！他甚至还觉得自己是个魔术师，而我也乐此不疲地配合他。季总，你人呢？这人该不会是个傻子吧？但是老板却有个想法简单的弟弟，因为他只想惹老板生气。我想呼你的脸。这个危险。悲伤过的心还可以爱谁？住手！转身离开，分手说不出。于是张德帅开启了讨好老板的漫漫长路。你看见我这盘没？在这儿呢。张德帅，你干嘛呢？哎，哥，我帮你洗衣服呢，有事你跟我说啊。哥，你快递到了，你先把东西放下，快来帮我。好好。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我的心口水杯呀！然而张德帅开始剑走偏锋。当音乐停止播放。哥，你别生气，我给你买了无线耳机。噔噔噔噔！我了，你吓死我还敢！那些看起来正经，用起来却不正经的小东西，第一个泡沫纸，把易碎品、纸制品包住后可以防水防摔，但其实它还可以把水注入后冷冻当消肿眼罩，好有用。第二个笔筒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手机支架，好有用。第三个牙签筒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调味罐，好有趣。第四个棒球棒，迷你的，它是可以拆快递的棒球棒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钥匙扣、当项链，好实用。那些看起来正经，用起来却不正经的小东西，第一个钥匙放丢弃，如果你把钥匙藏在地毯下，这种坏习惯很容易造成引狼入室的后果。但如果放在放丢弃里，坏人想破脑袋也发现不了。但其实它还可以当烟灰缸，好有创意。第二个花瓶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首饰展示架，好看。第三个猫爪保护套，你以为它是哈基米的鞋子？不，它只是静音防滑凳子腿保护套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笔筒，好用。第四个抽纸盒，但其实它还可以当眼镜架，好玩。塞绿唇、贴眼影棒、假睫毛、眼线笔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测一下这些奇葩化妆品究竟是真的好用还是只是智商税。我们先来试一下这个香菜塞绿，听说有香菜的味道，这很难闻，是有的。涂在胳膊上是有一点发绿，它是有两种作用，一是提亮这个面部凹陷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这边有提亮的效果，我已经看不出来，这边是应该比这边亮了一点点吧。它的第二个作用就是可以修红，如果你的腮红颜色打得很重的话，就像这样子，这时候我们用它来修复一下，盖在你腮红的位置上。哦，它好像真的有盖住，就是变得很自然的那种。它的提亮效果感觉不是那么的夸张，但是它修红的这个效果是一绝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双层眼影棒，可惜下面这块是深色，然后上面这块是浅色，我们现在试一下。再重新试一下，晕染一下，它是珠光的，我觉得哑光的话可能会更实用一点。再来试一下这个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东西，它是一个眼线笔，但是它又可以作为假睫毛的胶水，就你把眼线画上去之后，把假睫毛粘在你的眼线上，然后就贴好了。我们用它先画个内眼线，内眼线已经画好了，然后我们把假睫毛粘上去试试。哦，天哪，真的能粘住。现在我已经把假睫毛完全的粘住了，我们再用它来画个眼线，就是它的这个出水度不是很流畅，但是我觉得它如果用来画个内眼线，粘个假睫毛还是很 OK 的。我们最后试一下这个唇部纹身贴，我们先来试一下这个比较正常一点的，它后面是有这个形状，我们先把它剪下来，剪完后发现它这个透明膜撕不下来，所以我们就换一张别的试一下吧。把它这样的盖在嘴唇上，然后戴了这款头用，然后我们等待20秒，我已经尽力的去调整它了，但是还是不是没有完全的覆盖住，这样子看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就
就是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用到它。我觉得这里面这个眼线笔跟这个塞绿还是比较实用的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祝大家天天开心，拜拜。